我这里有一个废的电动车架子，你们说把这个发动机放在上面会怎么样？看到没？管子连着水箱，这根进水管，这根出水管，应该是这根是回水啊，这根是到发动机的水，一根进水，一根回水。它从那里进来，然后这里有一个水泵，泵上来到缸里面，再从这里回来，就是这么一个循环。由于前面这个轴承不见了啊，所以说我换了一个滚针式的压力轴承，这种的话更牢固，轴承外圈直接焊在这上面，上面的话还是用原来的。现在给它拆下来，打点黄油。这种轴承的稳定性好，而且耐高温，像那种滚珠式的，那个珠子容易滚掉，这个外圈焊上去刚刚好，非常的哇塞。给它加这种耐高温的啊，黄油，颜色是蓝色的黄油啊。这个前挡泥壳还是给它装上，省得到时候泥巴到处飞。现在把我们的龙头装上，怎么样，兄弟们？有没有一点样子了？到时候呢，这里还是装它的泥盒，到时候改个脚刹，前面还是用它的碟刹啊。这个坐垫倒没关系啊，坐垫到时候重新包一下皮。你们说把发动机放到哪里合适？把这些线都给它拆了。先把这上面的空间给它设计出来，把这些都给它切掉，没用的。电池仓也给它切了。我准备把发动机放在这个位置，但是呢，缸头在这个位置可能会非常的热。水箱的话，到时候可以放后面，要不水箱到时候就放这里，这样的话也好散热啊。后轮到时候想办法用传动轴来传动，因为这个发动机需要倒档器，这个是不能直接装小飞的。差不多了啊，就剩一个框架了。发动机抱上来，比划一下。现在由于这个水箱里面有防冻液啊，这个水管也连着的，咱们把水管给它拔了，防冻液给它放出来，用胶带给它固定一下，这边也给它拔了啊，给它粘住。这样的话，整个水箱里面的都不会漏出来了。这个是买的一个全新的水箱，现在就发动机里面一点点，不影响啊，漏就漏了。还是用千斤顶顶着一点，不然的话就掉下来了。大概就是这个位置啊，前面要留点余地啊，要排气筒要转弯。到时候咱们把空气滤芯啊连到这个座筒里面，就减少了大量的灰尘。这个驾驶起来是什么感觉？你们说就这样的动力驾驶起来是什么样的感觉？其实这个重量的话跟电瓶差不多啊，这个重量基本上等于一组72伏的电池，这样一来的话，其实减震啊什么的都还可以，受得了。关于发动机的固定啊，得用这种厚一点的角铁，不然的话用太薄了容易变形。兄弟们，期待一下。看看做出来是什么样的效果啊！现在大致的位置就是这样子了。这边加机油的脚启动杆都不碍事啊。这边装倒档器，这里是换挡。换挡的话，到时候用连杆给它加到这里来。好了，兄弟们，
第一个固定点就搞定了啊！等会上面再来一个，那边还有2个啊。Later， 前面2个固定点已经搞定了啊！现在可以把千斤顶放下来了，放下来试一下啊。